廖培元的英文教室简易表达篇第16集啊，现在有10个 YouTube 频道啊。比如说他有口臭要怎么讲啊，不要半途而废，安静一点啊，他是葡萄牙人啊，这件事情他没有成功的机会啊，这个男孩啊，我们应该其实应该用这个男婴婴儿啊比较会啊，但小男孩嘛也有可能，这小男孩啊，应该加一个小男孩啊 ，little boy 啊，小男孩尿湿裤子，哇，前面有条大金鱼啊，其实也不用写大了，金鱼就很大了，应该写前面有条金鱼啊。他说海盗故事给小给儿子听啊，跟女儿就讲啊公主的故事啊，跟男孩就讲这个战争啊啊海盗啊这些啊，所以小男生小女生听的故事不一样啊。他是高大的年轻人。啊，你喜欢脱口秀吗？啊，所以这边就是简易表达篇比较简单，啊，另外有一个啊实用绘画篇就是比较正常，啊，句子可能长一点，啊，这包括的范围比较广啊。简易表达篇就是给这个英文程度比较一般的啊，用最简单的方式表达出来啊。啊，他有口臭 ，He has bad mouth breath， 就他有了一个不好的 bad 不好的。啊，它也可以当形容词，也可以当副词。Mouth 就嘴巴的 breath 气味，啊，它嘴巴气味，它有嘴巴的气味，但是 bad 不好的就口臭，啊，所以我们一般讲说 bad mouth breath 啊，有口臭，啊，可能是啊身体有状况啊，可能是卫生习惯不好，可能烟抽太多了啊，不要半途而废 ，Don't be a quitter。啊 ，quit 本来是动词 ，quit 就是，比如说辍学了、退学 ，quit 停止啊，停止做一件事情就 quit， 然后加 e 啊，所以这个 t 后面呢常常要重复一个 t 啊，这是英文的习惯，也没什么道理，就习惯啊，再加个 t， 不然你写 q u i t， 然后加 e 啊，不对啊，加 t 多一个 t double t 啊 ，quitter 就是停止做事情的一个人啊，我们一般讲就是啊。半途而废者 quitter， 他不干了，所以这个你说我不干就 I quit， 然后你被解雇 you are fired 啊，川普最喜欢讲 you are fired 啊 I quit 我不干啊，我自己不干叫 quit 啊，不是我自己不干啊，被开除了就 fired 啊，也是发射的意思啊，也是打这个手枪发射飞弹发射的 fire， 它名词是火啊 ，Don't be a quitter。啊，不要当半途而废者，安静一点 ，be quiet，be quiet， 啊 ，be 动词啊 ，be quiet 啊，这是副词，它修饰动词 ，be quiet。那主词呢，省略掉 ，you be quiet， 啊。那 quiet 常常跟那个 quiet 就是quite quite 就是很怎么样啊，很怎么样，非常怎么样，很怎么样 quite 这个字常会搞错啊啊，那 quite 是啊，也可以当副词用啊，所以 quite 跟 quiet 两个长那个是 quite， 这是 quite， 所以有些字蛮像啊，安静也是 be quiet。 他是葡萄牙人 he's a Portuguese啊，又有人念第一个音节 Portuguese 啊，当然很多人念啊最后一个音节 Portuguese， 就像 Chinese 啊，但 Chinese 那绝对要念最后一个音节啊，所以这个表示人呢 Portuguese Chinese Japanese Burmese 啊，就是那个缅甸人啊，所以很多尤其亚洲人比较多加 ese 啊，那个欧洲其他比较少啊，美洲欧洲比较少，但是。Portuguese 也是用这个字啊，葡萄牙人啊。如果是葡萄牙啊，葡萄牙的是 Portugal 啊。那我们说它是伊比利半岛啊，就是西班牙、葡萄牙这伊比利半岛就是欧洲的最西南角啊。葡萄牙下去就是北非啦，所以那个这个北非谍影呢，那个 Casablanca 啊，就在那个啊葡萄牙，它隔着那个海峡啊，海峡跟那个葡萄牙相望啊，所以它旁边就西班牙，它右边葡萄牙是左边嘛，右边就 Spain， 那西班牙就是 Spanish 啊，所以葡萄牙是 Portugal，
葡萄牙人是 Portuguese， 西班牙是 Spain， 西班牙人是 Spanish。 那以前中古的时候西班牙人就不是 Spanish， 就 Spaniard， 所以神鬼战士里面他就不讲 Spanish， 他就讲 Spaniard。 啊，这是没有成功的机会， It's no win。 啊，这形容词 It's no win， 这是没有成功， win 是赢嘛，打赢了嘛，战胜了嘛，赢啊，赢得奖杯嘛。 No win 就是没有赢的啊。但是它这个复合字加一个横杠啊 hyphen 啊，它常常会变形容词，但有时候是名词啊，大部分是形容词。就这是一个 No win 没有成功的啊形容词。 It's no win， 这没有成功的机会啊，不太可能成功，会失败。这男孩尿湿裤子啊， The little boy 应该加一个 little 啊，因为一般 boy 就不会叫 little， 很小的可能是三四岁啊这种的啊。The little boy wet his pants， 啊 ，pants 习惯加 s 啊，两只裤管。wet 是湿的，本来是啊 wet 可以是动词啊，也可以当形容词，形容词就是湿的 ，wet 就变湿啊 ，wet 啊变湿啊，他的裤子变湿就是尿裤子 wet。那我们常常讲油漆未干就是 wet pan 啊，就是油漆是湿的 wet pan 啊。 The boy wet his pants。 哇，前面有条大金鱼啊， wow 这是感叹词， wow 啊，很多或者 my god Jesus Christ 啊，或 G E E G 这英文有很多的这个啊，或者 gosh 很多感叹词， wow 表示惊叹的意思。Aware is ahead of us， 就是一只金鱼 ，where 有人念 where， 有人念 where 啊 ，aware is ahead of us。那如果在后面就 behind us 啊 ，behind us， 前面就 ahead of us， 在前面。啊，这个金鱼它有一个字很特殊，就是一只金鱼 aware。如果一群的金鱼呢，它很奇怪，它用 school 学校。A school of whales 加 s 啊，一群的鲸鱼 ，a school 或者一就比较大的鱼了，或一群海豚、一群鲨鱼比较大的鱼啊，它一群叫做 school 啊。如果是牛羊用 flock 啊 ，flock f l o c k， 所以用字不一样。Wild whale is ahead of us 啊，如果在后面 behind us。啊，他说海盗的故事给儿子听。He told the tale 啊 ，tale 就是故事，啊，一般的故事，童话故事就 fairy tale 啊，很多这个神奇的故事 fairy tale。他说了一个故事呢 ，about 有关于啊，介系词 about pirates 海盗啊，或者 Viking pirates 维京海盗啊 ，to his son 啊，对着他儿子讲，所以 to 是对着啊，面对着讲。He told a tale about pirates。就是这样，要讲一个故事吗？所以 a tale 就不加 s。如果他讲连续讲好几个故事，就是 he told tales 啊。所以英文很重视单数、复数啊。这边海盗嘛，海盗当然不止一个人了，所以加 s 啊。他儿子嘛，他是对一个儿子讲，如果是加 s， 可能对两个儿子、三个儿子讲就加 s。所以英文常常去看啊，加不加 s 就表示一个人、一个东西单数、复数。或者他用现在是过去式到底已经发生了还是没有发生啊？或者用完成式啊，是不是已经发生了一段时间啊？所以英文就常常有这种逻辑上的关系，我们可以看出他弦外之音啊。他是高大的年轻人 ，He's a tall young man 啊。所以这个形容这个无限的连接下去，高的，好年轻的，或者很强壮的 ，strong， 或者很喜欢讲话 ，talkative 啊。或者很勤奋的 diligent 啊，这个一直加上去，形容词可以一直加。啊，这边是啊，这个高大的、年轻的啊 ，man 啊 ，young man，man 是男人嘛，女人是 woman 啊，年轻的男人啊，年轻人。所以讲人呢，男人就是 man， 女人就是 woman 啊。当男人的复数是 men， man， 女人复数 women， 小孩子单数 child 啊，复数 children。He's a tall young man 啊，你喜欢脱口秀吗 ？Do you like a talk show 啊？脱口秀就这样翻过来的 ，talk show 脱口秀，谈话节目，
谈话秀啊，它中间有时候加一个 hyphen， 加一个横杠，这边形容词变脱口秀的啊，这边是名词，复合名词。Do you like a talk show？ 啊，这是我十个 YouTube 啊频道，我们再把它念一次，你就学会了。He has bad mouth breath。如果是呼吸呢，动词就 breathe， 名词这个啊这个吸这个呼吸呢，名词的呼吸呢。啊，或者气息呢，就 breath， 动词是 breathe， 名词是 breath。Don't be a quitter. Be quiet. He's a Portuguese. It's no win. The boy wet his pants. Wow, aware is ahead of us. She told a child about Paris to his son. He's a tall young man. Do you like a talk show? 啊，学到十个，这一集讲到这里。